全新蓝山智驾版最近它公布了它的预售价格，30.888万，你可以买到是它的智驾 Max 版本，那33.588万买的是它的 Ultra 版本。那听到这里，有人会说价格有一些贵哦，但是别着急，它其实是有上市权益的。那第一个呢是交2000块钱定金可以抵1万，相当于折8000块钱。另外呢就是它把价值26000块钱的智驾包终身免费，这个价值大概是26000。折起来就是34000块钱，所以这时候你再拿这个价格去减，你会发现它跟之前的蓝山 DHT PHEV 价格是差不多的。那换句话说，就相当于是增加配置，没有变价格，那相当于是变相的在增加它的性价比。而且朋友们还不要着急，现在只是预售期啊，上市的价格可能还会有惊喜。再来看一下这台车的一些亮点，因为它叫智驾版，所以你发现它跟之前的蓝山 DHT PHEV 最大不同是车顶上多了一个机脚，那是激光雷达啊。现在的感知硬件一起可以给到你27颗，而且它说能够融合了视觉和激光雷达，然后能够进行感知、决策，还有一个规控这一条龙的服务，然后可以达到端到端级别的一个城市 NOA。那这台车呢，它其实对标的是理想 R8，所以说我们可以以理想 R8的标准来看一下它的车型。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，还有6座的配置，它究竟能不能跟它做到齐平的水准？那坐进全新蓝山智驾版的车呢，你会发现它的整个内饰其实是有升级的。那其实大屏用了更大的尺寸，15.6英寸2个屏幕叠在一起，然后还是2.5K 的，所以成像足够精细。而且这套系统呢，咖啡智能 OS3其实已经是目前比较顶的，它上个月的安兔兔跑分已经是蝉联了2个月的车机第1名，所以说这一块大家可以期待一下，因为跟之前有一个不一样的体验了。另外，我们刚刚说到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，你会发现在蓝山扶手这个位置呢，打开这个板，发现下面还有一个冰箱，它的容量呢是7升，而且它的温度呢可以实现零下6度到零上50度，然后这样的话独立压缩机，然后可以实现一个冷暖的控制。冰可乐之类的都可能帮你完成，所以这个地方我觉得跟理想 R8是能够进行对标的。而且另一个彩电呢，除了前面这个大屏，在头顶上也新增了一块17.6英寸的一个大屏，而且这块大屏是支持手势控制的冰箱、彩电。那大沙发，其实我坐在后排，它6座的布局，你会发现其实它是阶梯状布局，进出会比较便利。那座椅呢，其实做的比较厚实，而且是带零重力、有腿托的，女王副驾也给你安排了，所以它的大沙发也是功能齐备的。然后另外一些附加的功能，小桌板在这儿可以办公。然后整个车型，我觉得在舒适性这一块，它跟 L8其实是可以抗衡的。那刚聊了2台车一样的地方，再聊一下2台车不一样的地方。L8是增程动力，而蓝山呢用的是插电混 Hi4 的性能版。2个不一样的动力形式，有人会说，哎，谁领先？不存在的问题啊，朋友们，我们买车核心也考量是谁能帮我们省油。那蓝山呢，它的亏电油耗呢可以做到6.5升，而理想 L8呢，它官方公布的亏电油耗是8.5升，所以说它更省油一点。如果考虑经济性的话，你会发现它更 OK。而且2台车呢都配了一个大容量电池包，最大容量都是52.3度电。那其实低续航版本呢都差不多都是40多度电，所以说纯电续航大家其实是齐平水准。然后油耗更低的是蓝山，考虑经济性其实它更合适。那最后给大家总结一下，蓝山目前公布的价格呢是30.888万和33.588万，那新车还有权益。如果对标一下理想 R8，你会发现理想 R8它的起售价格呢在32万到38万之间。如果你想要买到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这3个配置是依次升级的，所以你想配全可能要到38万了。这样的话，你再看蓝山预售价，你会发现其实它的性价比还蛮高的，而且它比 R8的智能化其实还做得更好一点。所以如果从这个层面来看，保定 L8 性价比其实已经拉得很满了。